Hello， 大家好，我是东东，今天又是在下面来给大家开箱，因为又是一个大件儿。在我旁边的这一台就是三星最新的 Soundbar 电视音响。这一台机器是一位粉丝买的，然后先寄给我，让我来评测的。它的型号是 Q950T。这一台 Soundbar 可以说是三星最好的 Soundbar 了，甚至可以说是它是所有 Soundbar 里面最好的一款。在这一款之前，三星的旗舰型号是 Q90R， 而那一款 Soundbar 可以说是万元以内最佳的 Soundbar， 没有之一，是最佳的 Soundbar。当然，这一款最新的 Q950T， 它的价格已经上到万元以上，达到了12999块钱。当然，这个价格是京东上面的价格，其他渠道我还不太清楚。Q950T 相比较 Q90R， 它的提升主要是在声道上面。这一款 Q950T 它是 9.1.4， 而 Q90R 是 7.1.4。不过比较可惜的是，我之前没有体验过 Q90R， 所以这一次我也没有办法和大家说一下这两台机器我在听感上有什么区别。OK， 那么接下来我们首先先开箱看一下这一台来自三星的 Q950T。这个箱子真的非常的巨大，我不太清楚 Q90R 有没有这么大的箱子。哇吼！先把这个拿出来，这个应该就是它的 Soundbar。我靠，好沉啊！这个真的有点分量，非常的沉，非常的有分量。我先把它放到这边，然后我们再看看下面。我靠，这个更加沉。这个应该是它的一个低音单元，是一个单独这样的一个包装。这是两个卫星单元，这里面全空，这里面也全空。OK， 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哇！整体表面全部采用了这种织物的包裹，基本上所有的高端音响都采用这种方式啊。然后上面呢有4个按键。OK， 我们先把它，哇，好沉。OK， 这个是它的一个正面。这一次 Q950T 并不是方方正正的，在它的这一角呢是有一个这样感觉被切掉一个角的样子。这边应该是也有2个发声单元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位置应该也是有2个发声单元的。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接口，我把它翻过来之后，它在正下方竟然有一个 USB 接口，不过上面写着一个 Service， 应该是连接就是电脑来进行刷机的。然后旁边呢还有它的2个按键，一个是 Network， 上面这个是 ID Set， 这个我还不太清楚，可能是配对用的吧，我还不太清楚这个功能是什么。然后在这一侧呢就是它的 I/O 接口了，一共是有3个 HDMI， 然后其中一个是可以支持 eARC 的，然后最上边是一个光纤的音频输入口。OK， 我们先把它放到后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低音单元。这边应该是它的一个配件盒，我们一会儿再看这个配件盒。我们先把这个低音单元给它拿出来。这电视柜旁边如果没有很大的地方的话，真的还放不下。它这一侧也采用了这种织物的这种网罩，在它的背面非常的简单，是只有一个电源和一个配对的按键，应该是一个配对的按键。然后上面是它的导向口，然后这一侧干干净净，什么也没有，正面也是。什么都没有，只有一个 logo， 什么都没有，整体非常非常的简洁。OK， 这个是它的低音单元，我们先放到这里。这2个就是它的卫星单元了。我们现在打开看一下，这是一个、2个，这边是2个电源线。OK， 这2个就是它的卫星单元了，是放到我们沙发后面的。它呢也非常的简单，整体也采用了这种织布覆盖的效果。在它的背面是只有一个同步按键的，然后电源是在底部的，这样非常节省空间，看上去也非常的简洁。OK， 这里就是它全部的主要配件了，一个 Soundbar， 一个低音单元和2个卫星单元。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配件盒里面有什么东西啊 ？HDMI 线，这是一根 HDMI 线，电源线。OK， 这边是遥控器一个非常简单的遥控器，一会儿我们来试一下。我现在非常期待它的声音，因为它是可以支持杜比全景声的，并且它的声道达到了 9.1.4。它一共有3个 HDMI 接口，这个 HDMI 接口是接电视的，它上面也标注了 HDMI to TV。这个接口呢是有 eARC， 就是声音回传的。然后这2个 HDMI 接口我们是可以外接像电视盒子或者是游戏机的。现在已经是第2天了，我昨天晚上把这一台 950T 装好之后，我试了一下。但发现这个东西太不适合在晚上用了，所以呢，昨天晚上我就没有继续录，因为它真的会扰民。我只把它的音量开到了20，我几乎已经感觉到天花板在震了，所以不敢再录下去了，我怕楼下会来找我。这里有一个概念，我需要和大家来说一下，并不是说一个音响它拿到了杜比全景声的认证，它就是一个音质非常好、效果非常棒的音响。一个 Soundbar 拿到了杜比全景声的认证，只能说明这个 Soundbar 它的下限在哪，
只能表明它的下限，并不能表明它的上限，这一点希望大家明白。所以现在很多电视附赠的 Soundbar 都是可以支持杜比全景声的，有杜比全景声的认证，这只能说明这个电视附赠的 Soundbar 效果并不会特别的差。但是你要说它的效果会特别的好吗？这个也是不一定的。总的来说，一个家庭影院或者是一个 Soundbar， 你想要有一个很好的效果，那么它的单元和它的音质是绝对会成正比的，也就是说它的喇叭数量是和它的音质，你的这个体验是成正比的。虽然我现在使用的这款电视，它附赠的 Soundbar 也是可以支持杜比全景声的，也得到了杜比全景声的认证，但是拿这个 Soundbar 和三星的这一款 950T 去相比的话，那么它们的差距也是非常非常大的。Q950T 它一共可以支持4种音频的输入方式，第一种就是 HDMI 的 eARC， 这个功能就是可以把我们电视原本的声音通过 HDMI 回传给 Soundbar， 让 Soundbar 来发出。第二种就是通过光纤音频输入，如果你的电视是可以支持光纤音频输出的话，那么也是可以使用的。然后第三种就是通过蓝牙，如果你的电视并不能支持 HDMI eARC， 也没有光纤音频输出接口，但是可以支持蓝牙的话，那么也是可以通过蓝牙连接到这一台 950T 来让这个 Soundbar 发出你电视的声音的。然后第四种就是通过传统的 HDMI， 但是这种方式就没有办法让我们发出电视原本系统的声音了，这种方式只适合接一些像电视盒子或者是接游戏机，而且是需要把这些电视盒子或者游戏机它的 HDMI 信号先输入到这一台 Soundbar， 然后这台 Soundbar 再通过 HDMI 输入到电视。如果你的电视既没有 HDMI eARC， 也不支持光纤音频输出，并且也没有蓝牙的话，那么说实话，你应该要换一台电视了，因为你的电视确实可能有一点点过时了。OK， 刚刚和大家说了这么多关于认证啊，关于这台 950T 它可以输入音频的方式啊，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要真正的来体验一下它的音质如何了，感受一下这一台来自三星的 Q950T。这台家庭影院它给我们带来的震撼，其实我在昨天晚上体验的时候就已经有被震撼到了，但是我们需要把这个声音调得稍微高一点点。如果这个声音很低的话，其实我们是很难有这种震撼的感觉的，很难觉得它和我们电视原本的音响有多么大的一个区别。当你把这个音量调上来之后，说实话，这种震撼的感觉你才能感觉得到。所以大家买这种 Soundbar， 买这种家庭影院的时候，也一定要考虑到一个问题，那就是你家的这个环境适不适合大声的来放这种声音？你在看电影的时候，这个环境允不允许你把声音调得蛮大的？大家一定要考虑到这个因素。如果你只把它调到很小声的话，那么说实话是有点浪费的，你完全体会不到这种震撼的感觉。OK， 接下来我就给大家来怎么说呢？来演示一下吧。虽然我使用的是这种专业的录音笔来给大家录制它所发出的声音，但是它只是双声道，它只是一个立体声的，它没有办法把这种 Soundbar 表现出来的这种环绕效果给录制进去。所以大家现在通过视频所听到的这个声音和我在现场所听到的声音应该是怎么说？应该是完全不一样的，大家只能作为一个参考来看一下，来听一下了。所以这一点大家要清楚哦。这是一个杜比全景声的一个官方测试影片，我们来感受一下。哇，非常非常的震撼！我现在，哇，这个感觉真的绝了，真的绝了！从这边飞到这边，真的没有在现场，你真的感觉不出来。现在感觉这个在共振，天花板都在震。刚才这个低音，真的很震撼，真的非常的震撼，不夸张，一点不夸张。OK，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奈飞，因为在奈飞上面有非常多杜比全景声的影片，我们来感受一下。当然，要体验这种震撼的感觉，我们一样要选用大片儿，就比如说这一部《鬼影特工》这一部大片儿，那真的非常非常的震撼。我昨天晚上看了一下这部影片，非常非常的震撼，配合这个杜比全景声，啊，无法形容。我们来看一下。
其实光从这个奈飞前面这个咚咚这个声音，我们就已经能感受到它的低音和我之前的音响系统有不一样了。You hear that? The backseat driving going on. 低音非常非常的强，低音真的非常非常的强。就这种低音的时候，我感觉我的天花板在震。哇，太大了！我需要声音关小一点点。He's got a gun. 这些场景我只能感觉到它的声场非常的丰富，真的非常的丰富，相比较我之前的这个 Soundbar 要丰富很多，但是没有很震撼的感觉。啊，这一块就有了，加上低音之后，效果完全会不一样。就这一段这个低音这个效果，我感觉我天花板在震动。我真的感觉我天花板在震动，我不太清楚大家能不能感受到啊，非常非常的有在电影院的感觉，不会叫家庭影院，真的不会叫家庭影院。和电视的这个 Soundbar 相比的话，这种氛围感，这种音场啊，这种细节丰富啊，还有这种声音这种。啊，无法形容这种感觉，真的和在电影院一样，真的是和电影院一样。哇，这个效果真心不错，真的不错。但是我觉得它一定会非常的扰民，非常适合你自己在家的时候看电影，或者是你家里有一个房间可以单独用来看电影，并且它的隔音效果非常的好。不然的话，你真的会打扰到你家人，甚至你的邻居。整体来说，三星的这一款 Q950T 还是非常不错的。对我们来说，我们只需要考虑2点：一是这个价格我们接不接受；第二就是我们需不需要这样一个家庭影院，在你家里面这个环境适不适合使用一个家庭影院。反正现在对我来说，我是不太需要这样的家庭影院的，因为我们家是有宝宝的，我平时看电视的声音都开得很小，所以这种家庭影院对我来说真的是毫无用武之地。好了。那么这一期关于这个三星的 Q950T 的开箱和简单的试用就这样了，希望给大家在选购这一款三星的 Q950T 或者是选购这种家庭影院上面能有所帮助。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